我突然发现，养狗花的最便宜的钱就是当初买狗的时候花的钱啦。你以为是结束 ？No No No， 没想到是刚刚开始。我没养狗之前啊，我根本不相信这句话的。直到我养了它以后，我妈给它每个月给它买的东西如流水一样，根本停不下来。我的钱包，我的工资每个月就像奶油般化开。那些什么零食啊、衣服啊、玩具啊、磨牙宝妈啊，全部都只是冰山一角。然后它，尤其是狗粮买超多，然后每次有活动的时候，我都会囤一大袋一大袋的囤下来。那会儿真的可瘦小一只了，摸上去全是骨头，瘦肉的。它还挑食啊，你敢信？它那时候它还挑食。然后它这也不吃那也不吃，那种纯狗粮它都不吃的，单吃狗粮它不吃，它还要我单独给它做狗饭加进去。后来我实在是懒得给它做了，我觉得它太累了。然后就给它试了一下鲜朗嘛，没想到万岁吃了，还吃得很香。你说嘛，不吃不知道，一吃一大条，30块钱一斤啊！我自己拼好饭，抠抠搜搜7、8块钱的，我都舍不得点儿，真的。妈妈桑，不过贵的确有贵的道理哈。万岁吃的挺香的，还挺香，而且还很长肉。我之前挑狗粮的时候就想要买那种不用再给它单独加餐的，就它自己单吃狗粮也能吃得下去，吃得开心的那种。妈妈桑，然后没想到还有意外之喜，就这个狗粮它就是几乎全都是鲜肉嘛，而且还是某啃某卖的同个肉源，除了贵点好像没啥其他别的毛病。万岁爱吃，没办法，就只得宠着嘞。自家毛孩子爱吃嘛，就是好不容易有一款那种爱吃的狗粮，就给他买吧。走了，骗他的。对了，你们给自家的狗狗跟毛孩子都花了多少钱？说出来让我心里面好受一点，不能让我一个人这么痛苦。生活就像一把无形的大手，死死的掐住我的咽喉。